生这个可能就走10秒就不走了。5分钟的时间，请尽量来展示你们老大的风范，好不好？来，再次给掌声，好不好？ 继续当老大走回去哦，你当时要走回去哦。好，我们谢谢老大一组哦。来，现在欢迎第二组板桥，第二组呢叫做牛仔风。来音乐。 我发现这只牛仔很可爱哈，这个牛仔就只会故意这个动作而已嘛。来，你们要带给大家什么祝福呢？祝福大家扭转乾坤，羊年行大运，百年旺旺旺！好，来，继续把牛仔再做回去。 Thank you.